中丰原这处工厂窜出火舌，火焰越烧越大，警消不断喊支援，因为在厂房上方的夹层还有四个人受困。消防队员拉水线摸黑挺进，一边搜救一边灭火，最后找到四个人倒在夹层后方，但已经没有呼吸心跳。一个一个抬出来，身体都已经被浓烟熏黑，不放弃，在台上救护车火速送医抢救，但受困被救出的四个人陆续被医生宣告不治。我了解，总共有九名员工在里面施工，那是在做夹层的地板涂料的施工，在不明的地方就有引火的状况，然后整个火势就烧起来。当地里长也赶来了解状况。不用台湾人，直接造出来，那个应当是一定有问题啦。后来还有四个嘛。都不太乐观。原来这间厂房最近刚被租下来，疑似员工们装修整理夹层，未来要当仓库使用。不明原因出现火光，地板是易燃涂料，火势瞬间烧起来。有在入口处的几位员工，还有顺顺逃生，那在后侧的几位员工就来不及逃生，那加上你整个浓烟密布起来，就造成了逃生不易。原本在施工的九名员工里，有四个没逃出来，但另外逃出来的五个人，其中一人全身超过七成的烧烫伤。台中市长卢秀燕第一时间赶到火警现场了解状况。那边不知道什么原因起火，对，然后就烧过来，我们就看到就赶快跑下来。都做多久了？我们都做蛮久了，十几年以上。都十几年的资深员工。厂房确切起火原因还要火调建事厘清，但这夹层施工怎么会酿如此重大伤亡？包括劳工局在内，也要了解职安部分业者是否顾及劳工安全。如果调查后认定违法，会对业者开罚，也会协助职灾劳工与家属后续就责赔偿。TVBS 新闻廖文翰、洪彩伦 SNG 小组台中采访报道。请支持 TVBS 国际 Plus 全新频道，让您扩大视野，掌握趋势，接轨全世界。恳请订阅，开启小铃铛。